在公元1912年，中华民国时期，它被称为世界之第二华盛顿，中国之第一华盛顿。4年后，他为什么又仿效了拿破仑的百日王朝？袁世凯一直以来就是一个出卖戊戌变法、窃取辛亥革命、刺杀宋教仁、签署21条、出卖国家利益、复辟帝制的一个脸谱化的反面人物，成为反面教材的靶子。在中华书局出版的《孙中山全集》中有这样一段记录：为袁世凯不可信，诚然，但我因而利用之，使推翻260余年贵族专制的满洲，则咸于用兵10万，纵其欲继满洲以为恶，而其基础已远不如，复之自益，故今日可先成以圆满之段落。看来孙中山只不过是想利用袁世凯。就在孙中山担任临时大总统当天，又给袁世凯发电：公方以旋转清空自任，既知异兆属望，而目前之地位尚不能不隐嫌自蔽，故闻虽暂时惩罚而虚位以待之心，终可大自于将来，望早定大计，以为40000000人之渴望。告诉袁世凯，只要他推翻清廷，总统的位置就让给他。这是一个骗局。袁世凯通过和谈结束了中国大清王朝200年的统治。公元1913年10月6日。南京参议院依法选举袁世凯为中华民国第一任大总统。孙中山致电袁世凯说：查世界历史，选举大总统满场一致者只有华盛顿一人，公为在线，同人深信公为世界之第二华盛顿，我中华民国第一华盛顿。说他是这个一种阴谋篡权的，也 不一定完全是这样，应当说他还是通过他本身当时在清末的影响，以及呢他本身拥有的军事实力，以及就是列强对他的支持和信赖，那么把他推上了中华民国第一任大总统的宝座。袁世凯成为大总统后，孙中山要求袁世凯到南京就职。以孙中山为主的同盟会退为在野党，监督政府。但袁世凯并没有到南京就职，而是选择在北京举行了大总统就职仪式。袁世凯这个人很奸诈啊，当时在想，我当了总统了，他真正上如果在南边来讲是可以啊，不是不可以，但是来讲我绝对不能走那么早，等我去了以后光我一个人光杆那行了。就在袁世凯在北京就任大总统时，孙中山第二天便在南京公布了参议院制定的临时约法，塞给袁世凯一部他未参与制定的宪法。按照这个临时约法，政府采用责任内阁而不是总统制，这样总统就成了内阁的橡皮图章。
袁世凯极为不满。为什么孙中山任临时总统时实行的是美国式的总统制，而当到了自己当总统时却变成了法国式的责任内阁制？袁世凯明白，临时约法使自己只剩下加盖图章的权利了。西方那种共和体制要更，就总统有一定的权利，是吧？不是架空总统，所以说他是主张这个总统也有一票否决的权利，是吧？就像美国那也有一票否决，总统要不同意也是不行的。袁世凯出身于封建体制下的老派官员，完全没有通过民主方式运作一个共和国的经验，他所熟悉的只是旧官场的行政模式。基于这个，咱们中国是从几千年封建社会脱胎出来的，不可能一下子就变成美国那种极端民主的那样的国家，是不可能的。随着权力争夺的不断冲突，袁世凯的北京民国就与南京的临时政府开始斗法。你却直接任命王志祥为南方军宣慰使，还颁发了大总统令，你这是违反约法的。孙中山、黄兴或这个宋教仁要加强约法，要采取这个内阁制。内阁制就是把权力权、总理掌大权，总统是个摆设。袁世凯他当总统，结果实力权在我们这些人手里边。可是呢，他们想到袁世凯这个人要比他们两三个人加在一起没他一个人的这个智力高。通过几个回合的明争暗斗，孙中山以临时约法来制衡袁世凯的努力被一一化解。道高一筹的袁世凯重挫了革命党人后，一直想按照自己的方式治国行政。就在袁世凯苦思冥想如何挟制日益强大的国民党势力的时候，却发生了震惊中国的江沙案。公元1913年3月20日，北上就职的新任国民党内阁总理宋教仁在中国上海的火车站被枪杀。宋教仁是中华民国初期第一位倡导内阁制的政治家，主张先制定宪法，再依法选举总统。那么到底是不是袁世凯指示暗杀宋教仁的呢？杀人之道多的是，那肯定是他的主谋。当然你这个材料你上那儿找，有很多案子的谜题你到现在你解不破，他肯定是他的主谋。我要是想杀顿初直接杀就是了。就他作为一个传统社会一个旧军人出身的人，那么应当说他与近代民主是格格不入的，对近代民主，所以他出现了刺杀就是国民党首领宋教仁，这个是不足为怪的，也是完全是可能的。我发个电报召他来北京，又在他将行未行的时候杀他，我会有这么蠢？我祖父没有必要对这样一个人来进行如何如何，这是有些人这么揣测的，所以这也不没有事实做根据。宋教仁的死打破了民国初年在中国实行宪政民主的梦想。
公元1914年1月10日，袁世凯下令解散国会，吊销国民党议员资格，废弃孙中山为束缚他的临时约法，颁布了中华民国约法，人称袁济约法。此时的袁世凯和他的北洋新军是当时中国政治势力的主流，没有人能与他抗衡。他希望中国现代化，但是他希望中国走的是中国专制体制下的现代化，那么和我们真正的科学民主的现代化他还是也是格格不入的。公元1915年1月18日，日本驻华公使突然向中华民国大总统袁世凯呈交了一份日本政府的对华要求，也就是21条。袁世凯将条约文本仔细阅读，21条包罗万象，势力由东北、内蒙古到福建、浙江，权力由建铁路、开矿产，以至于开商埠、内地杂居，甚至第5项要求政府机关设立日本顾问，两国共用同一军械，警察由日本训练，小学用日本教师，日本僧人到内地传教等等。沉思之后，袁世凯拿起笔，针对21条开始逐一批示。日本人提出来的，日本国民在南满洲为盖造这个商盖造商做工业或者是农业的用房，或者地，或者是耕地，要什么呢？租赁或者是购买其需用之地亩，但是爷爷批了，把这三个或购买这三个字儿给圈了，对，批成什么呢？购买有爱完全领土，对，就是有爱领土的完整，对，就不能够让他购买，所以日本一分地他也没买去。看这一条，第7，允认日本国人在中国有布教之权。所以以上这各条啊，各条内多有干涉内政、侵犯主权之处，实难同意。太棒了，这个。如有日本国人及中国人愿在东部内蒙古合办农业及抚绥工业时，中国政府应行允准。这条爷爷批的是办不到，太棒了，根本他就是这条就根本就不考虑。那么后来我们见到了这袁世凯批的21条原件的话，那就是应当说这个袁世凯确实是没有一条他是表示了，那么是甘心情愿来同意的。那么这就证明了袁世凯对于21条呢，那么他是有一定认识的，灭亡中国的这个阴谋是有一定认识的。日本公使在离开前要求袁世凯请对此保密，如果泄露21条相关内容，日本将要对中华民国断然采取行动。他就通过各种媒体把这个消息透露给美国和英国，这样美英觉得日本想独占在中国的权利，就提出了很严重抗议。在西方各国的谴责之下，日本再次向袁世凯发出最后通牒，日本国如到期收不到满意的答复，将采用必要的手段。于是袁世凯向全国通告了日本最后通牒和不得不接受的原因。
极受痛心，见愤交集。亡者已矣，来日方长。日本既有极大政略，谋定已久，此后但有进行，断无终止。坚若宫妹，古有名训。我岂可以弱妹自居，甘为亡韩之婿？除此竞争世界，公理强权，势相对待。人有强权之可逞，我无公理之可言。长此中古，何以为国？当时社会环境，他没有可能，也没有力量，就是彻底的把日本灭亡中国的企图，那么来遏制住啊，更没有力量把日本对中国的侵略进行这个反击，或者是进行遏制。应当说他没有这种可能的。和应当说这个实际上21条呢，这个并没有完全在中国实现。条约签署后，袁世凯把抵制21条的希望由外交交涉转为消极破坏。那么也可以说，那么是列强在瓜分中国里的矛盾阻止了21条的实行，而不是袁世凯。袁世凯他个人也没有这个力量。那么就是都想要中国这块肥肉，那日本独吞了，别人是不干的。应当说他还一种国际上一种反日的力量来遏制住21条的实现。民国时期，袁世凯更多的被称为世界之第二华盛顿，中华民国之第一华盛顿。那么袁世凯是否真的能成为名副其实的中华民国的第一华盛顿？美国独立战争结束后，华盛顿是美国历史上第一位全票当选的总统，第一位没有任何党派身份的总统。华盛顿手下的一批将领向华盛顿多次上书，鼓吹建立君主立宪制国家，华盛顿没有选择做国王。做了2届总统之后，华盛顿在美国开创了主动让权的先例。袁世凯也是通过中华民国南北参议院选举全票通过的中国第一任大总统，因此人们称他为中华民国第一华盛顿。4年后，袁世凯为什么没有成为美国的华盛顿，而效仿了法国拿破仑的百日帝国呢？我祖父的这一生的最大的这个错误，就是他称帝这一步。在那种旧的这种政治制度下，他不可避免，他就要那么沦落到那种可悲的境地。就他无论这个人，他在可能他在这个他的年轻的时代，或者是在这种千军万马中，他可以保持清醒头脑。那么一旦他成了最高权力的执掌人，那么他就要受到这种这种独裁政治的惩罚。没有一个可以说是独裁政治的皇帝在中国历史上是有一个圆满的结局。据说袁世凯在去世前始终在说，他害了我，他害了我。那么这个他究竟是指谁呢？袁克定害了他，但是不止袁克定，还有其他这些人了，什么杨度之类的，段祺瑞像这些，当初都是拥护我祖父能够称帝的，但是最后他们都倒戈了，尤其是杨度，
他还是这个地质筹备处的主办人，但最后他一看大势去，他跑了。袁克定是袁世凯的长子，一直鼓吹帝制，希望能出任皇储。他派人每日伪造《顺天日报》、英国的《泰晤士报》送给袁世凯，只收录赞成袁世凯推行帝制的文章，并发起组织筹安会，使袁世凯误认为推行帝制是民心所向。啊、这日本和英国啊，这不都同意。我祖父他本人是有封建意识，像袁克定曾经在告诉我祖父说，我在故宫后边看见地光了，说那个非常亮。我祖父说就是挖地三尺看看到底是什么，结果挖出个石碑，那是他预先埋好的，说多少年以后应该有一个什么什么什么真龙天子，应该黄袍加身。他是生长在那种封建社会里边，封建社会对迷信是很严重的，所以袁克定也利用这个来欺骗我祖父，就说我们老家的坟地生出一棵树是龙啊，是龙树，甚至于是在什么地下还埋着什么宝藏东西，说袁家将来要出一个这个龙人，就说是要做皇帝。袁世凯信以为真，准备恢复帝制，要把中华民国政府改为中华红线帝国，自任中华红线帝国大皇帝，却招来各国公使的反对。此时袁世凯才明白，他所看的《顺天日报》和《泰晤士报》全部都是假的。老爷，你欺负误国！老爷，我曾在一本杂志上，我写了一篇稿子，就是说袁克定是历史的罪人，也是我们家族的罪人。袁世凯是个头脑精明、心思缜密之人。明知道帝制不可为，却又为何出现重大失误？当时的山西督军阎锡山对袁世凯称帝一直是冷眼旁观，最后做了精辟的总结。他说，促成袁世凯称帝的人有五种人，一是袁氏长子袁克定，意在获立太子继承大统，意为清朝旧官僚，意在耳恭耳侯，谋求子孙荣爵；一是黎元洪之羽翼，意在陷元于不义；意为日英俄三国，意在促中国分崩离析。可以说，怂恿帝制的人很少是主张关系，均有所图。因为是被动，而为袁世凯减轻，他这种历史的罪责。因为在当时的中国来讲呢，那么尽管民主共和没有给普通的中国人带来了更多的利益，那么正像当时有人作诗所说的，就是无数头颅无数血，可怜狗的假共和，那么确实是如此。儿子愚弄，群小包围，看来袁世凯的不幸是他原无做皇帝之实，却背了个做皇帝之名。皇帝在近代中国的转型时期被认为是万恶之源，而袁世凯却背上了万恶之名。